部落，不是咱家己黑白单黑白讲的，因为这是迄个当初迄个东海大学的教授林恒道，伊嘛曾经来到阮水南的吼，伊讲这个要经营部落，当初是会当讲，搁会当续，因为伊全部的厝拢是去某自己朝外。云林县啊，跟澎湖县呢，其实很近啊，那么感情呢也非常的亲密。那么今天呢，能够来拜访啊，我们云林县长所带领的团队，以及云林的乡亲呢，然后又风和日丽啊，所以心情非常的愉快。这百年呢之前呢，我们严思琪、还有李旦、还有郑芝龙啊，他们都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么我们县政府呢，等于是一个文化之旅啊，那么能够有幸啊，能够来了解这个严思琪当时开台的状况，这个也是人生一乐啊。今年是非常重要的一年哦，就是严思琪开台400年，所以我们在今年的10月21号，我们就针对严思琪本身的一些开台过程还有透过我们所有的专家学者以及文化使者地方的文化工作者一起来办理这个论坛，大家来对于严思琪更加的熟悉，更加的认识了。那我想澎湖县跟云林县，也就台湾云林县整个在严思琪的这个历史背景脉络当中呢，可以说是扮演非常举足轻重的角色。那我非常敬佩赖县长能够亲临来探索当时严思琪怎么样进入台湾